1987年11月15日，丹佛当地时间下午1点左右，有一架 DC-9 直飞的美国大陆航空1713航班正准备飞往爱达荷州的博伊西。本次航班的机长是时年43岁的弗兰克·兹沃内克，他从1969年起就一直在美国大陆航空工作，在不到3周前刚被升任为机长。在他的职业生涯中，共有12125小时的总飞行经验，但 DC-9 的经验只有166小时。副驾驶是时年26岁的里·爱德华·布吕希尔，在4个月前受雇于美国大陆航空。他在2个月前通过了 DC-9 的初步熟练度检查。副驾驶共积累了3186小时的飞行经验，但 DC-9 的飞行经验只有36小时。本次航班上共有77名乘客，2名飞行员以及3名空乘。美国大陆航空1713航班原定于12点25分从丹佛起飞，但今天丹佛的天气恶劣，许多航班都被延误了。当地时间13点03分，1713航班从登机口滑往出兵区。然而空管并不知道1713航班已经离开了登机口，因为机组在没有申请滑行许可的情况下擅自离开了登机口。1713航班的出兵工作于13点46分完成。13点51分，1713航班联络放行管制，并请求允许从出兵区滑出。放行管制以为1713航班还在登机口，误以为1713航班要求进行出兵，于是指示航班切换到地面管制频率。几分钟后，地面管制许可1713航班滑行至出兵区。1713航班的机组之前已经自行滑行至出兵区，他们将这一新的许可理解为，他们现在可以从出兵区域滑行至跑道35左末端等待起飞许可。由于天气原因，航班被延误了1个多小时，现在飞机处于跑道北侧末端，还在第1顺位。由于没有及时得到1713航班的位置信息，空管让另一架飞机起飞，这让1713航班在大雪中又等待了好几分钟。最终空管于14点14分许可1713航班起飞。副驾驶负责操纵飞机，机长负责监控仪表。副驾驶以每秒6度的速率开始抬轮。飞机勉强离地，机组努力使飞机保持在空中。然而飞机突然大幅度左右摇晃。1988年7月，美国大陆航空向 NTSB 提交了一份报告，报告中称，飞机失事的原因包括尾流、跑道上除雪不力以及空管的失误。然而 NTSB 通过研究尾流理论得出结论，之前航班的尾流不会影响到1713航班。在调查中，机组对 DC-9 极少的飞行经验受到了质疑。调查人员还发现，在被美国大陆航空聘用前，副驾驶布吕希尔曾因3次未能通过飞行考试而被另一家航空公司解雇。调查人员认定，从出兵结束到1713航班尝试起飞之间间隔了27分钟，比正常起飞前等待的时间长了7分钟。NTSB 的结论是，1713航班两侧机翼的表面在起飞前被积雪覆盖。调查人员还得出结论，在出兵完成后，落在1713航班的雪足以稀释出兵液，这使得机翼上的冰可以重新凝结。根据飞机制造商的说法，即使是机翼上轻微的冰，也会影响机翼的升力性能，并导致横滚和俯仰控制能力下降。NTSB 还认为，副驾驶布吕希尔在起飞时的糟糕表现，可能是导致飞机失控的原因之一。
飞机过高的爬升率，再加上机翼上的冰，导致飞机座椅失速，飞机随即开始翻滚。NTSB 将这起事故归咎于机长未能让飞机进行第二次除冰和副驾驶糟糕的起飞表现。此外，飞行员与空管之间的混乱所导致的航班延误，再加上驾驶舱的机组都对这一机型缺乏经验，最终导致了飞机失事。有一架波音727直飞的1141客运航班正准备飞往犹他州的盐湖城。当地时间8点30分左右，1141航班从机位推出。机组人员由3名飞行员和4名空乘组成。本次航班飞机上共有101名乘客。在滑行时，飞机的3台发动机都处于启动状态。不过，由于起飞前有延误，机长决定关掉3号发动机。在关闭一台发动机的情况下，飞机可以节省一些燃油。当飞机在起飞排队中排到了第4位时，飞行工程师通知空乘做好客舱准备。机长随后下令重新启动3号发动机。跑道上的 DC-10随后开始滑跑起飞，1141航班被指示上跑道等待。获得许可后，1141航班实际上可以直接越过排在它前方滑行道上的飞机，插队到第1位。地面管制员指示飞机原地等待1分钟，这是因为飞机需要避开刚起飞的 DC-10可能产生的尾流。在等待过程中，机组和空乘之间进行了与飞行安全无关的交谈。机组的这种做法违反了静默驾驶舱程序。静默驾驶舱的原则规定，在飞行的关键阶段，如起飞等待时，禁止在驾驶舱内进行任何非必要活动。1141航班的机长随后与空乘谈论了万一飞机坠毁，他们会在驾驶舱语音记录器上说些什么。I mean, that was a crash due to weather and all that. I mean, it wasn't guys hooping around. American CC-10 up in Chicago was due to faulty maintenance. Airplane flipped over on its back, crashed, killed 4 people. You never hear about that.1141航班上的闲聊最终随着机组获准起飞而结束。此时飞行员已经完成了起飞前检查单。8点59分，达美航空1141航班开始滑跑起飞。滑
滑跑起飞过程看起来一切正常，没有异常的警告灯、警告音或异常的发动机仪表读数。飞机在主轮离地前，起飞过程整体还是很正常的。主轮离地后，飞机开始出现剧烈的横轨运动，右侧机翼也沉了下去，机尾随后撞上了跑道道面。由于流经发动机的气流被破坏，飞机出现了压气机传震，因此飞机无法爬升，也无法保持稳定飞行。在距离跑道18左末端约1000英尺处，飞机的右翼撞上了 ILS 航向道天线，撞击使得机翼燃起大火，并导致机翼在飞机仍处于飞行状态时就开始解体。飞机在撞上地面前，又在空中坚持飞行了400英尺。飞机上108人中，只有94人生还。NTSB 认定，飞机无法爬升的原因是机组未能按照飞行前检查单的要求放出襟翼和缝翼。事实上，飞机出现的不稳定性和突然向右横滚的情况，与波音727在收起襟翼和缝翼时的已知性能表现是一致的。飞机离地后，机长继续向后拉杆，试图让飞机机鼻保持在向上抬头的姿态。这在后置发动机上产生了乱流，并引起了压气机传震。但 NTSB 的结论是，飞机无法获得足够的速度是由于大迎角造成的气动阻力，而不是发动机推力的不足。FAA 的规定要求，飞机起飞前必须遵守驾驶舱静默原则，但 CVR 却录下了大量非必要的对话，包括空乘有什么样的约会习惯。CVR 录音还表明，飞机起飞前机组被他们讨论的总统大选、混合饮料和其他各种话题分散了注意力。在整个飞行机组中，副驾驶对参与这些不必要的对话最为积极，机长只是偶尔加入其中。NTSB 认为，如果机长在驾驶舱管理发挥更积极的作用，事故就可能得以避免。机组没有遵守驾驶舱纪律，使得他们未能将飞机的襟翼和缝翼放置在正确的起飞构型位置上。